天不生我李淳罡，剑道万古如长夜。这句话是李淳罡和许连安论道之时说出的一句经典语录。这句话也直接坐实了李淳罡的剑仙之名，更成为了雪粉们书中最喜欢的语句之一。在雪中的江湖中，李淳罡这个人物虽然出镜的时间并不是很多，却给不少的人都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因为他是被所有人公认的剑仙。无论李淳罡之前有哪些剑仙，之后又有哪些剑仙出世，在大家的心中李淳罡才是那人世间唯一的剑中之仙。他16岁的时候进入江湖，当时就步入了金刚境。过了3年时间，李淳罡的剑道再度精进了一步，这也让他进入了指玄境界。而指玄斗天性，李淳罡则用了5年，这本是很多的武夫比较难以跨越的一个门槛。但是在李淳罡24岁就到达了天象境，足以证明他的天赋有多么的出色。不过李淳罡却并不止步于此，在那之后的6年里，他关闭了自己的剑鞘，选择一剑不出，最终练成了10分醇厚的剑意，一剑开天门。因为这一招直接让李淳罡跻身到了陆地神仙。可以说在当时的天下，李淳罡的实力无疑是最强的。当然其余的3位宗师要论起修炼天赋来，李淳罡的爱人绿袍儿也不成多让。因为在李淳罡跻身天象境之时，绿袍儿还未习武，只是一个很普通的少女。但跟李淳罡最后一战的时候，已经可以看出她已经有和李淳罡一战之力，最起码是天象境。但要是战力全开的李淳罡，就算是另外3个大宗师加一起也不是他的对手，即便是吕祖转世的齐宣真，在没有明武之前都不可能。而纵观李淳罡一生的战绩，更是十分的辉煌。剑来，在原著的作品中，这是李淳罡看到徐凤年给轩辕清风撑伞之时，明悟后喊出的一句话，在当时直接让李淳罡再入陆地剑仙。在李淳罡的一生之中，只败过2次，第一次是跟王仙芝的第7次挑战，因为惜才没有剑开天门，任由王仙芝折断了自己的木马牛，导致了这一战的失利。第2次其实是跟绿袍儿的一战，他错手杀死了绿袍儿，失去了自己最心爱的人，同样也成为了李淳罡一生中最失败的一战。除了这2件，李淳罡的一生中可谓是从无败绩。在初入江湖之时，他直接击败了梅花剑宗的吴伟，然后进入了吴家剑种，击败了吴家当家剑魁。也是因为这一战，李淳罡拿走了他的专属名剑木马牛。之后南海观音宗的一位剑仙女子，更是直接被李淳罡的一根手指逼退回了宗门，还跟轩辕大盘进行了一战，轻松取胜而归。在这一战后，李淳罡直接放言西蜀无剑子，导致了整个西蜀的剑客开始跟李淳罡作对。但李淳罡也只是一人一剑进入了蜀地，一连斩杀了前来阻拦的西蜀高手16人。解决完西蜀的人后，李淳罡便向西方前进，前往了烂陀山中，以剑问佛，斩杀了烂陀山上23位罗汉。此时就是新人王仙芝的出道时期。王仙芝为了追求武道巅峰，便不断的挑战当时被誉为剑仙的李淳罡，一直挑战了6次，但6次都被李淳罡击败。第7次挑战之时，王仙芝逐渐达到了巅峰，而李淳罡也只有用出一剑开天门才可以将其击败，但那样会直接将王仙芝击杀，从而断送一个习武的好苗子，所以他这才自毁名声，为后辈开出了一条道路。也就是这样洒脱的老剑神，才会有那么多书迷为之着迷。心之向往，愿世间心诚剑士，人人会两袖青蛇，愿天下经验后辈，人人可剑开天门。这是李淳罡即将身死之际说出的一句话。当时的他拿起了绿袍儿的那柄剑，一剑劈开了大山，为之后的剑客们剑道开山，最后为世间留下了这些东西。李淳罡在重入陆地神仙后，便跟王仙芝进行了最后一战。这一战中，李淳罡虽然用出了剑开天门，但却已经无法胜得过王仙芝了。不过他并未有遗憾，离开武帝城之后，广陵江畔中一剑破甲2600，一气千里又100里，这也是李淳罡的一生中最强的一剑。不过也因为这一剑，李淳罡体内的伤势再度发作，前往西楚中跟随江泥生活了一段时间后，便独自前往了绿袍儿的墓前，静静地等待着自己的生命最后一点烛火燃尽。在为后人剑道开山后，接见邓太阿，助他战平拓跋菩萨后，李淳罡便已释怀。但王仙芝此时却找到了绿袍儿的转世绿鱼儿，为这位老剑神弥补上了最后那一丝遗憾。因为如果没有李淳罡，就没有他王仙芝。王仙芝自誉天下第2，第1的位置就是给李淳罡所留的。无论后辈中出现多少天才，有多少人能够超越王仙芝，那第1的位置在王仙芝的心中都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李淳罡。在绿鱼儿见到李淳罡后，那一瞬间，绿袍儿的灵魂回到了身体中，彻底了结了李
纯刚最后的那个愿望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你喜欢雪中老剑神这个人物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互动。最后走之前不要忘记关注乐风啊！